南俊怎么看？如果侯友宜是一个不 OK 的商品、即使达到了整合，这一些认为侯友宜不 OK 的人就愿意把票拿出来投给侯友宜嘛、所以侯友宜到底跟谁配的这件事情当然会被大家拿来关注嘛，就是因为侯友宜本身已经被认为是一个不 OK， 我认为朱立伦的定位跟他的这个好国民党认为他有罪过的话大概都已经定案了啦、那你说到底谁会不会成为罪人？说真的，国民党内真的所有人都支持侯友宜参选到底吗？其实不是吧。侯友宜为什么后来找了金溥聪？那就是让这件事情更没有转圜的空间嘛。我知道国民党内其实有一些人希望侯友宜退啦，因为老实讲，你的胜选几率有多少是一回事，再来就是说你如果没有退，对国民党来讲不见得是个坏事，不代表你 不叫承担啦、但因为侯友宜方面很坚持要继续走下去，所以后来找了金溥聪。那我觉得这件事情对大家来讲，大家都有各自的盘算嘛。可是回来看呢、就是说，如果今天没有办法达到胜选的这件事情，对于柯文哲来讲，对啊，他是老二，就目前为止是老二，老二又怎样？你选你也不会赢啊。可是他立法院席次会增加啊。你确定吗？你确定吗？我觉得有可能啊。那要回来看的是他的政党制度能不能继续往上走啊。但现在看起来他的政党制度跟他全盛时期比起来，确实政党制度是有掉啊。而且国民党也不是笨蛋啊。我讲如果就一个称职的这个谈判人员来讲，金溥聪是称职的啦。他坚持他的那一块就是对我有利，我当然讲对我有利的啊。你柯文哲认为民调对你有利，所以你就讲民调，你当然坚持你的，那我为什么不能讲？所以我觉得现在在这一条线上回来的就是说，好，你今天民众党要我出来跟你讲说你我的做法是好，我给你啊，那你要不要？你不能永远都处在你不要不要不要的阶段嘛，那大家都要退嘛。那所以如果只要一退一线有第二次再走，我认为金溥聪就认为他已经在台面上面他占了先锋，能不能赢这已经是第二件事，因为还是回来参选人本身嘛。如果侯友宜他就是一个不被认为 OK 的产品，大家都觉得说你应该要去谈谈啊，就算谈成功了，大家投票的对象还是侯友宜吗？我保留了啊、所以这时候就有一个郭台铭的空间。我觉得郭台铭东西真的要整体进来看，包含到黄世修的说法，包含到柯美兰的说法。如果再回来看，你会看到黄世修为什么他们出来讲说，那我的什么联署站什么之类的，我也可以转换啊。那柯美兰说也可以去合作，因为很简单嘛。我们就回来看，不管是这个所谓的郭柯配，或者是所谓的侯柯配哦，如果这能够整合都能够赢，我如果是郭台铭的人，我一定会去煽动柯文哲。如果我们两个合作也会，你跟国民党合作也会，你干嘛去跟国民党谈？你看他们都在弄你，什么都给你难看，而且你还要小心一点，你还会被并吞，你还会被吃掉。我郭台铭还没有钱，对不对？我郭台铭最好有钱，我可以转换。你看黄世修今天那个说法很有趣，黄世修从以前当然是主战派，他怎么会是组合派？他怎么会出来会给人家是一种讯息说，我们先谈也 OK， 也有共识，很难啊，你很难想象黄世修开什么玩笑？他之所以只有名，从土条变金条，所以联署一定过关啦。到现在这个态度的转变，加上柯美兰，我不觉得这是突然想柯美兰头敲到，突然讲说，我觉得跟郭台铭合作也可以啊，我不相信。所以我认为整体上面来看，就是说。对于国民党来说，其实老实讲，侯友宜不 OK 的这件事情，要需要争论吗？不用啊，他就是不 OK 的人啊。他走到今天为止，为什么金溥聪还会变成这个选战的主角？到今天为止，国民党还要讨论那个韩国瑜是不是真心要帮侯友宜？公开金马告给哪里？还有韩国瑜的角色，还要去讨论韩国瑜是不是要接副主席？是不是真心帮他？还要讲两个小故事，说什么当时怎样？你侯友宜作为一个主帅，会不会也太 low 了一点？我讲，看国民党的选举，哪一个主帅做到今天这个样子，你都不是主角。到今天这个所谓的合作，这个会面，民众党是谁作为会面的主角？当然是柯文哲、他没出现啊。但柯文哲讲的话都被讨论。到今天为止，大家讨论叫做金溥聪啊。那真的就派金溥聪选就好。所以我觉得对于国民党来讲，真的、我真的，我昨天就讲应该派金溥聪选、他真正选没有票是个人才、他真正选不会有票了。他当然没有票嘛，但是问题是他完全主导了所有的议题。他为什么会主导的议题？为什么朱立伦到今天还被讨论？为什么韩国瑜到今天还被讨论？就很简单啊，因为侯友宜就撑不起这个局面嘛。对国民党来讲，这是一个最难堪的，所以我觉得现在多数人就开始这个吹哨子壮胆嘛，说你看我们这个能够造势多少人啊，我们就可以碾压柯文哲。柯文哲，我也讲实话，柯文哲没有陆军的实力，这个也不是
也不是第一天的事情了。庙口开讲才几百人，都被人家考碎来做新闻了。柯文哲不会不知道，但我觉得国民党在这边为什么用吹哨子壮胆这件事情，国民党能够基层动员也不是什么新闻啊。如果真的按照国民党现在的逻辑，基层动员这么强、这么棒棒，可以这么好厉害的时候，你们选举怎么会输？你怎么会输这么多次？而且输的也都还蛮难看的嘛。好，我们稍后回来。Hello， 大家好，我是宁官，我有全新的官方个人频道，叫做宁官说说看，欢迎大家跟我一起来说说看，也欢迎大家订阅、分享，按下小铃铛。